将军，毁灭地球我帮不了你，你干脆了结我吧，放火刑天，你打败他就等于帮助我的父亲，就等于毁灭这里的一切。放火刑天，不要让我的父亲毁灭这个星球。那你的理想是什么？我的理想就是但愿世界和平吧，希望我和我的两个兄弟能恢复正常的生活。